好，我是金枪鱼聊，今天接着给大家聊那个猫屎作为肥料哈。首先呢，猫吃的东西啊，猫属于纯肉食动物，它吃的那个猫粮里面啊，含肉量比较高哈，就是猫吃的东西能量含量比较高。猫屎啊，相对应就比羊粪的营养价值高哈。因为羊它主要是吃草哈，草里面都是些纤维素哈，但是猫粮呢，它因为就是能量啊含量比较高，所以猫屎的营养会更好一些啊。像我每天铲屎的时候会铲出这种猫尿的团子和黑色的猫屎哈。尿团子呢我是不用的，我就是黑色的猫屎会用啊。今天没有猫屎吗？哦，有了，像这种哈黑色的猫屎，那猫砂如果是用的话，很多人肯定说我先发酵一下哈，用它堆肥一下，自然更加好，或者你把它埋在花盆底部也比较好。像我这种直接放在盆面上呢比较少哈。首先这是一个开放式的环境哈。气味会散出去，你说我们这个有味道吗？肯定是有的，但是我基本上放了1天以上，大家看到白色的菌丝，看到没有？白色的菌丝，当它上面长了那个，因为我土壤里面有益菌种比较多，长了这个菌丝出来之后呢，它就不会有味道了，同时也不会有虫了。我是把黑色的猫屎直接铺在了盆上，然后白色的那个猫尿的团子呢就弃之不用。最后呢，我们用水冲一下哈，像这个白色的其实是易溶于水，一冲就能冲掉了，给大家演示一下，看到没有？冲掉就行了哈。好，给的笔芯。